我的前方135米的地方，就是唐七古镇路口了。这条路呀，叫做广济路，是一条大路，两边啊有很多商铺，说明啊这条路比较繁华，比较厉害。前面有座桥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过了桥呀，再过一个路口，就可以进古镇了。我准备啊，去古镇逛一下，顺便给你们拍下这边，大概是什么一个情况。很多人呀，不一定来过这边，对这边啊，可能不是很了解。我给你们拍啊，你们啊，就有一个基本的印象了。往前走。最近啊，天气比较冷，室外温度有40多度，所以啊，我们躲在这个阴凉处。